很多人以为打呼就是鼻塞引起的，但其实不一定。咽喉结构问题才是许多中重度打呼患者的根本原因。大家好，我是诚心耳鼻喉科的黄鼎杰医师。今天我们要聊的是，除了鼻子以外，还有哪些结构会造成打呼，以及我们临床上常见的咽喉止鼾手术。除了鼻塞之外，还有很多人是因为口咽，包括软腭及舌根肌肉肥厚或无力、悬雍垂过长以及扁桃腺肥大这些情形造成呼吸道的阻塞。这些问题会导致睡眠时呼吸中断，进而发展成睡眠呼吸中止症。在睡觉的时候，并不像白天清醒时觉得缺氧，大脑就可以马上下指令，让我们的身体马上呼吸，而是低到脑干无法忍受的时候，才会活化交感神经的系统，把你的身体叫起来呼吸。这也是为什么有睡眠呼吸中止的人，容易睡觉的时候伴随翻来覆去、夜间惊醒、冒冷汗、半夜一直尿尿的情形。这些都是交感神经兴奋造成的现象。如果睡眠呼吸中止没有接受适当的治疗，会因为长时间交感神经系统活性相对增加，影响心血管的健康、中枢神经异常以及肝肾代谢异常，增加糖尿病、慢性肾病、耳鸣晕眩，甚至增加中风、心肌梗塞的风险。如果是咽喉的结构造成的打呼，我们会依照每个人的状况来考虑合适的治疗方式。常见的咽喉止鼾手术有这几种。第一个是悬雍垂跟软腭的成型手术。简单来说，就是把喉咙里面那些会啪啦啪啦震动、制造打呼声的软组织修整一下，能减少软组织的体积，降低震动及打鼾的声音。第二个是扁桃腺的剪肌手术，这又有分成传统的切除跟微创的热消融。微创热消融必须看每个人的状况才能决定适不适合。最后有些人不一定要开刀，像是舌头比较容易往后掉的人，我们则会建议搭配睡眠牙套，睡觉的时候佩戴，以固定咬合并把舌头固定往前拉，以达成舌根部往后阻塞呼吸道的目的。另外也会视情况建议做口咽肌肉训练，以增加口咽部肌肉的张力，让它不容易遇到地心引力就瘫软。这些方法都是在帮助呼吸道维持畅通，让你晚上睡觉的时候不会打呼，也不会窒息。这些手术不是人人都适合，通常我们会先安排睡眠检查跟呼吸道结构的评估。如果是重度的睡眠呼吸中止症，通常会建议先戴正压呼吸器 CPAP 来看看效果。而如果是中度或是轻度的患者，则可以依照呼吸道结构评估的情形，一个一个的解决它阻塞的情况。如果搭配体重控制跟生活习惯的调整，整体效果会更好哦。另外，有些重度的人他戴不住 CPAP， 或者是呼吸道的地方看到明显的阻塞，我们才会考虑对重度的患者进行进一步的手术治疗。每个人的条件都不一样，所以建议要由专业的医师进行客制化的诊断与建议。打呼不只是声音吵，严重还可能会影响身体的健康。如果你或你的家人有明显的打呼、睡不好、白天容易累、常常醒来喘气、半夜起来尿尿，这些都建议要早点检查，确认是不是有睡眠呼吸中止症哦。我们会根据每个人的状况，提供最合适的处理方式。也欢迎你订阅我们的频道，分享影片给需要的朋友们，一起守护健康的呼吸与睡眠。刚刚好像外面有猴子在叫。哎呀！好。